我请我们那个行政机关最高的院长，以及我们最聪明的教育部长，最有智慧的。哎，王委员你好。好，院长，还有部长，请教一下，换了位置要不要换脑子？院长跟部长，请回答。说换了位置怎么样？要不要换脑子？换脑袋啊。我觉得换位置一定会换脑袋，一定会。部长呢？换了位置，可能看的事情更宽广的话，这个时候也许做的决定可能会不一定一样。会不一样，所以换了位置，换了脑子，这是对的。脑袋没有换啊。好，那过去部长你担任校长的时候，我想教育部给你的经费应该是不够的，你大概会想说，我学费要快点涨。但是当你当部长的时候，你大概会想说，你们通通不要涨。你看你一讲要涨，现在多少单位要跟我抗议。好，针对这个部分，我请教部长，我们的学费明年度涨或不涨？我们的学费在这个学年啊，已经确定不涨了。明年度，我问你的是明年度。这边我愿意跟委员这样子报告，就是说我们现在有一个小组嘛啊，正学杂费常态学杂费调整小组，本来是在年底要提出方案，那现在因为大家有确实经济的状况，你告诉我们涨或不涨？我们请部长院长能不能苦民所苦？现在真的外面的物价很高，薪水又不涨。能不能苦民所苦，很明确很果断地告诉我们的年轻学子，我们明年不涨。我们会在这个小组做出决定以后，然后会有一段 grace period， 会有一段这个 grace period， 这 grace period 多长？我说我们的行政团队就是这样，该第一时间马上让国人安心的事情你们都做不出来。你们劳保也一样，政府有可能放着让劳保倒吗？不可能嘛。你们第一时间说政府盖瓜承受，我们会来想办法，那不就结了吗？结果你们呢一应对，搞得鸡飞狗跳，基层民众人人啊针对我们的服务团队啊，真的是哦骂到极点啊。委员，我们确认了部长这个学年度确定不涨，明年度涨不涨？明年度我想你要不要也苦民所苦一下？我们这个小组我再把为什么不能涨的原因告诉你。谢谢。好，来，我们大专院校有没有退场机制？我们大专院校有退场机制。有吗？有退场机制。到现在退了几间？退场机制，其实我想我们退场机制建在设在那里，不必然是为了让他一定要就要退场。我们在过去几年也有一些学校合并，例如说，我们看一下 PowerPoint。修朗国小在74年的时候，学生数有到10000，老松国小也有10000多。到了25年之后，我们的这个秀朗国小人数只剩下3600人，而我们的老松国小只剩下700人。对，好，第二章，来，我们国中国我们的这个国小的部分，100年的时候总人数是145万，到了110年的时候是111万。我们国中的话呢，总人数是87万，到了110年的时候，它只剩下58万。再看看我们的高中。100年的时候，总人数有95万人数，一直到110年只剩下61万人。再看我们的大专院校，100年的时候有298000个学生，到了110年只剩下21万的学生。好，来，这个部分严重性，部长你知道吗？对，所以我想。我们是有这样子的作为啊，就是说生源啊，我们事实上要积极的开发了啊，从全世界找好学生，对，就是说这个是前段，到现在全台湾外籍生40万多人嘛，我们你的目标到10万嘛，对，但是你看这个数字是很可怕的哦。好，来，我再帮你算一下，在这里面78年现在的大学生主要是78年次到83年次，总人数有135万人，而现在在大学的话，194万人，而现在的大学生有135万。对，我们再看到115年，是我们大专学生的出生大概有120万，但是念到大我们的出生有120万，念到大专的我们以70%来算，可能不超过88万。现在的出在学率是82.5%，也就是说你们现在的学生不注册比例也有10%几以上了啦。再来，你现在几乎你的学生数跟过去我跟现在来比，跟115年比，是几乎只剩下65%的学生，没有错吧？是。好，继续。好，你们现在招生缺额确实平均起来有16%多，是招收不到的。继续。
好，我帮你算一下，现在总大学数有162所，我们以 65% 的部分来算，到了115年只剩下105所，也就是说162所大概要倒掉57所。好，那我们再来看看委员，我是不是可以先简单回应一下？你再看一下。好，因为98年我们教育部也针对这个问题，对不对？发现的问题。来，98年度我们吴清基部长的时候，他也针对少子化的冲突，预估我们110年，我们164所的大专院校会有超过三分之一，也就是说60多所的大专院校倒闭，这跟我刚刚算的数字是吻合的。这个问题你怎么处理？对，我想这样子啊，确实我们现在的生源其实已经慢慢看到不足了啊。可是应该这样看，就是高等教育的发展其实是这样子，就是我们当全世界找好学生，这个努力一定要做。我再问你，最近才刚刚95年开始有三所学校每年以30%减少名额在招生，这三所学校你怎么处理？这一些如果这个学校它的评鉴各方面不好的话，事实上它会用打七折的方式，会逐年的，我们会去监控每一个学校的发展来做协助。我刚才还没有讲完，因为您就不让我讲了啊，就是说我们事实上我们也增加生源这个环节上也必须看台湾的高等教育、啊、我想你要增加到100,000个外籍生来是非常高难度的挑战。其实你一定要有心理准备，如果没办法的话，学校何去何从？我刚才其实跟徐耀昌徐委员特别提到了，我们现在其实努力的在扩充生源这边做，从全球去找，我们甚至到美国也去了 reverse brand drain， 我们希望也发生。同时我们期许部长你能够加快诊病，有个淘汰机制。你没有趁问题还没严重的时候，我想劳保公保的问题在十几年前应该大家都发现了，但是大家一直不愿意去面对问题，到了现在几乎人人喊危险呐、啊。好，我跟委员特别说，我们其实在今年6月通过了大学院校诊病的这个办法，我们事实上最近也开过会了，我们会在年底之前会提出一个国立大学至少优先我们可以做的，国立大学之间因为规模不够是不是要做，已经有大概7-8所学校被我们事实上初步的考量进去，在年底之前会提出相关的方案，在明年6月之前会做成决定。这个当然是我们也这部分也在做，可是刚才开拓生源还是我们努力，因为高等教育未来很可能就是一个产业。不要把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面啊，部长啊！我从在委员会质询你到现在，你一直是告诉我开拓生源，结果这几年来，我们到底大陆学生招了多少人？我们现在有接近2000位。你一直告诉我，你从40,000多要增加到100,000+，有2000位学位，1900位学位生，有15000多位的研修生，就是来这边念一学期或者一年交换生。那所以这个我想持续。还是我们要做，我想未来绝对很快看得到大学的状况出来，已经出来了。谢谢。我们希望你们找个对策出来，不要到了学校也掏空了，到时候学生没有权利了，老师1000多个教授也没得保障了，你们到时候被考得没户籍啊啦，好不好？我们现在是把问题先点出来，请部长你们针对这个问题尽速下去研究。好，该淘汰的要让他淘汰。谢谢。我实在不太了解，过去在100年的时候，立法院也给你们也通过一个相关的法令，让你们去做一个合并，曾经也有给你们经费去做合并。但是为什么教育部都不积极作为？是因为马总统说我们绝对不让学校倒吗？是这样吗？我想我刚刚也跟委员特别报告了，我们事实上6月22日已经通过了那个办法，根据那个法的规范，然后我们事实上最近也开会了，就是说国立大学的诊病这个积极的作为，我想我们会尽快的把方案提出来，已经有至少6所学校，我很明确知道的，已经2之间正在谈进一步的合并的作为。加油啦，不要只有2所学校，6所，你应该要用评鉴制度去淘汰，现在不要再一次只在减少多少，你评鉴不过的你明年度就不要招生，你1年2年3年让他慢慢来，诊病的话你问题不会一下子那么大啦。其实委员您特别，我相信您也同意啊，其实学校就把它关掉其实是一个很大的冲击，也会产生社会问题啊，所以说我说我们第一优先并不是以关掉学校，我们优先以开拓生源，只是学校。好啦，我问你啦，对，你们另外一个方案呢、啊、就是要去找全世界
很有名的学校来合并啊，是不是？来做那个他们的这个算是替代学校了，对不对？就是分校的这个概念。分校嘛，对不对？分校至少有这个办法。好啦，我问你啊，这些学校快倒了，你去哪里找那个一流的学校来跟他投资啊？你想有可能吗？我想这是一个办法，我们会积极的来看是不是有所作为。这个是我想至少在经建会这边提出的，说这是一个可能性。所以拜托部长，我也愿意做检讨。我想这段时间你的用心我们看得到，说真的你很认真。我想包括高职的一个教育的问题，跟我们所学跟所用不能吻合的问题，你应该都知道。但是知道之后真的快点去做，不然我们的整个产业真的会很凄惨。好，再来针对我们管中民政务委员所做的一个报告，2025年台湾如果再没有正式人口的问题，大概就会很惨。它里面有特别提了三个，高等教育、大学会崩盘。我们的政务委员也很明确的告诉了我们的政府机关的哈，我们部长了哈，所以不是只有我在这边担心，所以拜托部长一定要好好的重视。第二个，全民的健保会拖垮政府。第三个，长期照护谁来照顾？好，来再来，部长我再请教。我们刚刚有看到了这张秀朗国小，从74年10000人到3600，它的班级数从185降到现在的132，而老松国小从过去的10000人到现在的700人。那我想要请教的就是说，它的闲置教室到底你们怎么来使用？我们这依据我手头上的一个资料，我们现在全台湾在100年所做的调查，闲置教室有高达到22660间，你现在作何处置？我们有大概200所的这个学校有闲置教室，我们其中有150几所已经基本活化使用，其中有50所我们正在推动。做什么使用？它可以转型，它可以去作为。你的活化是做什么使用？转型可以做幼儿园，转型可以做乐龄中心，可以做这些相关的跟艺文相关的这些相关的作为。那怎么数字还高达2万多间的教室呢？应该我的了解是说，我们有3/4的这一些闲置的这些学校或者教室啊，我们已经做了适当的一些处理，活化的使用，有大概5大项的不同的活化的使用，这个已经这是至少我知道的掌握的这个资讯。刚刚针对那个我们的管中闵政务委员的他这个部分，他有提到未来长期照护会非常的这个严重性。那我是本席在这边建议，我也希望说教育部你们不要只有本位主义，你们要有更创新的一个做法，要去多来改革。我希望说我们这些闲置空间能不能转化来做所谓的托劳。是，我想是，就是说刚刚讲幼儿园嘛，幼儿园是比较小的嘛，到另外一端，当然这个是可以做考量，甚至对于长期照顾相关的在大学里面有适当的科系。你们有没有研究过这个可行性如何？我们其实是这部分是确实是政策上本来就是可以做的其中的一个环节，我刚刚已经讲了。什么时候有开始要做？闲置的学校啊，如果那个学校真的是废校了以后，其实这个就比较容易做。可是在同一个学校里面，如果要拿一部分出来做，相对的当然从动线啊各方面，我想因为我们学校大部分都是在社区，而且都是很多都是在最那个区域最热闹的地方，应该也是学生来学校最方便的地方嘛。那你如果说未来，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有托儿所在我们的国中小里面，幼儿园，如果未来我们能够再让长辈来，也就是说年轻人他们要去上班，他可以很放心的把我的长辈带到这个学校来，而我们现在教师又非常的充裕，让这些老师来针对这些长辈来做相关的这个长青学院也好，或者来跟这些长辈们做手艺也好，我想这一定绝对是一个非常好的。你的闲置空间不使用就是变成文字馆，是很浪费的。所以这个部分院长你的看法怎么样？对，我跟委员报告哈，蒋部长刚刚已经讲过了，我也跟上次我们在院里也讨论过，除了做幼儿园，像乐龄中心，就是刚刚跟你讲的概念完全一样，就是说不同年龄的人他都可以利用那个教室哈，作为一个进修终身学习的场所啊。那进一步的，如果作为这个长期照护的话，也是可以的。我也特别提醒教育部过哈，就是说我们甚至可以跟一些 NGO 来合作，请 NGO 提出一些他的建议，他的 proposal 提出来，他怎么来利用的空间，因为现在很多 NGO 想办活动哦。或比较长期的活动啊，他没有这个空间可以做，那反正是闲置校园嘛。对，因为闲置的东西我们让他们来的话成本会减少，因为 NGO 分担了很多政府的责任，所以我们提供一个闲置校园给他的话，其实也是对于整个社会发展是有正面效果的。那
院长，你看多久我们可以开始做？哎，这个已经讲了，就是说教育部已经在规划这个事情了，就是多功能的来考量。你总要告诉我个时间啊，不然的话，明年又要编预算，后年、后年又要大后年才能开始啊。你有没有一个示范的地方要开始做？ 我们其实已经有很多的实际的示范的，可以其实请委员去看。可是进一步，我想有系统的来做，我想是我们努力的进一步努力的一个目标。我想我们可以在几个月之，在年底之前，把全部的我们重新检讨的所有的完整的一个方案，可以再提出。